时候哈，过去一定要清洁。几天不见谁？五天。然后五天以后呢，还要保护，保护什么？就是该干净。不能接触啥东西。不能接触带有化学品的所有的香皂、洗衣液。对。温水清洗。温水清洗。因为它现在上面种上去的是细胞，所以它上的颜色还是看不出来，是吧？但是呢，等它的增殖分裂移行上来到表皮上面，就能看到颜色的改变了。手上呢，相对于面部来说慢点，3到6个月。但是这个期间呢，如果说你保护的比较好，营养啊浓度这些够的话，相对就能快一点。如果是保护的也不好，饮食呀、药物啊这些哈都跟不上，它可能时间更长一点。再说这块看，手背部相对于手指末端可就要能快一点，这样一个过程。这说明还是个观念啊。睡觉要早，要睡早。最近你看你又能休息好，不像前一段时间。劳累嘛，晚上12点做完，早上6点上班，最近能睡好，